去传统菜市仔买菜，一般拢是讲台语上方便，讲台语嘛感觉较亲切。新竹母语囡仔课就定定举办母语推广活动，即届就专工带囡仔去得当的菜市仔，头家嘛用台语介绍家己买的物件，要用上自然的方式，用囡仔为生活中学台语。这嘛是石斑，这是河斑。石斑有10几种。这个河斑。这个沙巴鱼。沙巴鱼多。头家用亲切的台语向大家绍介海产，无论是石斑、沙巴鱼，也是蚵仔透抽，大家拢真认真在听。配话叫什么？好是炸的意思。对。这炸鱼有这菜籽，买这讲荠菜，做番椒、番拢是会使。后一档来到卖煎粿，头家讲一般的台语号做菜糋，客语是讲泡菜，大家听了感觉真新鲜。来这会当提醒我，就是一直还没讲台语，较袂激进，安尼。平常你带带囡仔去洗啥？洗菜籽啊？平常时我买菜就会对伫边啊。台语会较进步嘛？一定会，因为大家团体嘛，就会较直讲，就会讲较好。来到菜市仔买菜，真侪人拢会用台语来沟通。除了因为头家娘较侪会所原因以外，用台语来买菜，听起来也更加有人情味。菜市仔内底的头家哦，台语交客话绝对是足好的，所以都毋免特别去烦恼因袂晓讲台语交客话的问题。然后囡仔嘛会当加看看，就平常时啊，因看到饭桌顶的物件，拢是已经煮好的，伊毋可能无看过人真正在卖的物件。参加完活动，大家拢讲菜市仔参一般的超级市场比起来，除了有更较侪人参人之间的交流以外，也会当亲身感受到头家的热情。记者张君和新竹报道。